好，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今天要开始历代志下第25天的共读。今天我们要请陈淑清长老来带领我们大家做开始的祷告。同心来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向你献上满心的感谢与赞美，因为你的话是我们脚前的灯，是我们路上的光。我们恳求圣灵赐给我们力量，帮助我们能够看重上帝的话，能够勤读上帝的话，能够看重上帝的应许。求圣灵赐给我们力量，使我们能够遵守上主的规定，按照主的心意而行。我们这样子感谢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阿们。我们昨天从历代志下的第22章来认识南国的第8个王是亚当的第41代哦，那是亚哈谢，他的名字的意思就是耶和华掌握拥有。那亚哈谢呢是接续他的父亲约兰，他的父亲约兰是因为肠病，那被上帝惩罚。那约兰呢这个亚哈谢呢显然也没有得到教训，所以他在位的期间只有短短的1年，但是他去北国找他的舅舅可能不一定是亲舅舅，但是呢因为和北国交好，以至于他还有这些国家连他自己的命都上去了。那接着我们昨天也有读到22章的后面3节，就是这个他的爸爸的其中一个王后，也是亚哈的女儿，就是亚他利亚来篡位。所以在这一年当中，我们昨天从这个图表当中可以看到这个复杂的关系图。亚哈谢王在位只有1年，但是呢他的舅舅约兰被耶户杀，他自己也被耶户杀，还有他的这个他的后母的或是他的这个亚他利亚的妈妈耶洗别也被耶户所杀。那今天我们要继续看到，就是亚哈谢他的儿子呢也被他的妈妈或是后母亚他利亚所杀，只剩下一个约阿施，但是是被亚哈谢的妹妹约示巴所救起来，躲在圣殿里面6年的时间。那今天我们要继续来读23章，会认识这个亚他利亚，介绍他。亚他利亚这个名字的意思呢，就是为受耶和华的苦受上帝的苦。所以呢这名字取这名字的时候呢，可能对上帝就有很多的抱怨那他当女王的时候呢，应该也是跟这个亚哈谢的年纪差不多，因为亚哈谢是22岁做王然后做王1年就死了23岁，所以亚他利亚呢他做这个王呢他做亚哈谢他篡了这个自己的儿子的位呢，所以他应该年纪上也是很轻虽然他是他这个约阿施要叫亚他利亚，应该也要叫阿嬷，但是年纪上应该是很轻。那亚他利亚看见他的儿子亚哈谢死了呢，就找这个剿灭王室所有的后裔，但是是因为约示巴嫁给了祭司耶和耶大，所以约阿施的性命就被拯救保存下来，在圣殿里面躲了6年。到今天我们读的经文是约阿施他7岁的时候呢，应该是他的要叫姑丈耶和耶大就召集5位百夫长立约，然后呢他们来让约阿施拥立他为王。耶和耶大呢除了拥立约阿施为王，他甚至也替约阿施来处理很多国政的事情，包括军事上，包括圣殿上面，甚至怎么样按照上帝的律法书来治理。那亚他利亚呢在这当中也是死在耶和耶大和保护王的这些的百夫长的手下被处死。那耶和耶大也像是一个国王的一个老师一样，那他也帮助约阿施来治理国家，做宗教上的改革。那亚他利亚呢最后他的下场呢其实不算是犹大的王，所以不论是列王记或是历代志下都不把亚他利亚的这个的位置呢
用君王的标准模式啊，来记录亚他利雅的统治。所以今天我们读的23章呢，会看到耶和耶大如何预备让约阿施可以取回政权，还有约阿施他如何取回他的王权，而亚他利雅在圣殿外面被杀，以及耶和耶大来清除这些巴力的偶像。那我们就来读今天的经文。我们请苏金长老现在我们来读历代志下23章，从第1节来读到第7节。23章第1节，到了第7年，耶和耶大祭司认为应该采取行动了。他跟5个官长结盟，这5个人是耶罗罕的儿子亚撒利亚、约哈南的儿子以实玛利、俄贝德的儿子亚撒利亚、亚大雅的儿子马西亚、希基利的儿子以利沙法。他们走遍犹大各城，召集利未人和各宗族族长到耶路撒冷来。他们在圣殿里聚集，跟王的儿子约阿施立约。耶和耶大对他们说：“这是先王的儿子，他现在应该被立为王，照着上主的许诺，大卫王的后代应该做王。我们计划这样做：安息日，祭司和利未人值班的时候，他们当中1/3的人要看守圣殿的门，另1/3的人看守王宫。”其余的人要驻守根基门，所有的人民要集合在圣殿院内。除了值班的祭司和利未人以外，谁都不可进圣殿，因为祭司和利未人是归属上帝的，可以进去。其余的人民一定要遵守上主的规定，留在外面。利未人要在王的周围执刀，保护王。王走到哪里，就跟到那里。谁进入圣殿，就把谁杀了。好，谢谢。那在讲到第7年，就是约阿施王，好，他被躲藏的在圣殿的第7年，所以其实也是大概约阿施在那个时候大概才刚刚出生啊。好，那这个亚他利雅呢，是这个约兰王，就是亚哈谢的爸爸的太太，那就是他的这个约兰的爸爸约沙法所结的亲家所提的婚事。所以约兰死的时候呢，大概是40岁啊。那所以这个亚他利雅呢，这个时候年纪大概也是差不多40岁左右。好，那过了第7年代就是46、47岁。好，那耶和耶大也认为约阿施好，他现在已经7岁，好，应该懂些事情。那所以呢，他就算准了时机，跟了5个百夫长。好，那这5个名字被记在这边。好，那只有在历代志可以看到这5个百夫长的名字，列王记下呢就没有提到他们的名字。而他透过这5个百夫长呢，走遍犹大各城，以及召集利未人还有宗族的族长来耶路撒冷。其实这是一个要做一个政变啊，政变就是要夺回大卫的后裔的王权啊。其实亚他利雅在这6年当中，国家可能也是相对安定，或是没有太多的事情不太清楚。但是呢，耶和耶大很积极的处理，而且他也抓住重点，这是先王的儿子，先王就是约兰亚哈谢王。那他应该要被立为王，而且照上主的许诺，大卫王的后代应该做王。所以这是历代志上第17章的大卫之约。所以他们计划叫做安息日政变啊。在安息日，就是耶路撒冷大家都不做工的时候呢，祭司利未人值班的时候，1/3要看守圣殿的门，1/3看守王宫，1/3要驻守根基门。等于所有的利未人和祭司，这是一个宗教上也是一个在安息日，是一个不可做工的时候呢，约和约大却很大胆的在安息日当中来发动政变，并且呢要大家除了值班以外，谁都不能进圣殿，因为只有利未人和祭司，所以他提醒大家规矩是这样，非利未人非祭司不要跑进去圣殿，以免被像乌撒一样被上主击杀，要遵照上主的规定留在圣殿外面。而利未人呢是在王就是约阿施王7岁的约阿施周围拿刀保护，约阿施王走到哪里就跟到哪里。所以虽然还没有封他完是王但是耶和耶大跟这些祭司跟这些利未人的心目中呢，都一直认定约阿施7岁就是一个王是王的继承人。但是谁如果进入圣殿就要把谁杀。所以这是相当严格的。
好，那再请苏先长带我们来读第8节到第11节。第8节，利未人和犹大的居民都遵照耶和耶大祭司的指示做了。安息日不上班的人也要上班，所以无论值班或不值班的，每一个官长都派上用场。耶和耶大把从前大卫王放在圣殿的枪矛和盾牌分给官长们，派民众拿着刀守在圣殿前面保护王。然后他带约阿斯出来，把王冠戴在他头上，把一本有关王权条文的书交给他，高立他为王。耶和耶大祭司和他的儿子们高立约阿斯，民众都欢呼，愿王万岁。以上。好，谢谢。所以在这个安息日，由利未耶和耶大，他自己本身也是祭司，祭司就是亚伦的后代，是利未支派当中亚伦的后代。所以他来发起的安息日政变呢，连那一天不排班的、不上班，就是指没有被排到服侍的利未人也要上班，就是要一起来圣殿服侍。好，那他们都已经分配好任务。那而且呢，每个官长都要派上用场，就百夫长。所以呢，耶和耶大把大卫那个时代已经100多年160-170年前，圣殿的枪矛盾牌都分给官长派民众拿刀守在圣殿前面来保护王。所以这些是没有被抢走的，还依然在耶路撒冷圣殿当中大卫时代留下来的100年前的这些的器具，因为他们在耶路撒冷可能也没什么武器。然后呢，他就把7岁的约阿斯耶和耶大带出来，第一个动作把王冠戴在他头上，象征他就是要继承王位。而这个王冠哪来的呢？不晓得。那但是可能是亚哈谢或是哪边来的。另外一个很重要就是一本有关王权条文的书那和本翻成律法书交给他。那第3个动作呢，就是高立他为王。所以第一个是王冠，第2个是律法书，第3个是高立他，就是 anointed， 就是受膏者，高抹他为王。所以这个律法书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内容是来自于申命记，申命记的第17章的18节到20节这样说。当王这是那时候摩西在他们要进迦南地的时候有说，你们占了迦南地之后，决定要像列国一样有自己的王，就必须立上主所拣选的人，必须立自己的同胞做王，不可立异族的人。所以亚他利亚是异族人，王也不可有大批战马，所以大卫有遵守，但是所罗门就没有。不可派人到埃及买马，因为上主说过他的子民不可再回埃及，所以不可以去跟埃及买武器。王不可有许多的后妃，所罗门犯了，免得被诱惑离弃上主。摩西早都说过了，也不可为自己积存金银，贪图财富。所以有一些王他可能想要搭船，造船船队，要去更远得到更多金银财富呢，这些都是不合法的。18节，王登基以后，利未人的祭司要抄写一份上主的法律给他，是什么呢？就是摩西五经，创出利民申，就是这5卷。王要读创出利民申，而且王要把这卷书律法书放在身边，终身研读，学习怎样敬畏上主，切实遵行里面所记载一切法律诫命，这样他就不致骄傲，违背上主的命令，他能长久统治，他的子孙也继续统治以色列。哇，这个摩西在年老的时候就已经交代这么清楚，有读就知道，没有读就不知道，然后就会没有意向民就放肆。王没有读圣经，他也会欧北乱搞。所以呢，这个耶和耶大是祭司，他是利未支派当中的祭司，他很清楚这些利未记，甚至到申命记当中所交代的一切，所以他也要回来历代之下，所以他要除了让他戴上王冠，7岁看起来很可笑，但是他教导7岁就是让他会读圣经，会读希伯来文，能够读上帝的话，也派人教导他，然后靠他为王。所以呢，约阿斯就在那天安息日当中，在所有祭司利未人面前，还有5位百夫长，如果一个百夫长100位，5位就是500位，就在这样子几百千人的面前呢，他们民众就高立约阿斯，民众欢呼愿王万岁。
而这时候呢，不是在圣殿，在隔壁王宫，好，还这边坐在王位上，坐在亚哈谢王位上面的亚他利亚太后，她是亚哈谢的妈妈，听到民众对王的欢呼呢，好，就这个12节到15节，好，我们请这个苏县长带我们来读12到15节。亚他利亚太后听到民众对王的欢呼，急忙到群众聚集的圣殿去。她看见新王照仪式站在圣殿进口的柱子旁边，官长们和号手围绕着他，民众都欢呼吹号，圣殿歌手弹奏着乐器，领人歌唱赞美。亚他利亚悲痛的撕裂衣裳，喊着说：造反了，造反了！耶和耶大祭司不要亚他利亚在圣殿被杀，吩咐官长们说：把他从守卫中带出去，谁想救他就把谁杀了。于是他们捉住亚他利亚，把他带到王宫，在马门那地方杀了他。以上。谢谢。所以这些祭司利未人不仅拿出武器，拿出刀，还拿出乐器在这边13节看到他们还能够欢呼吹号，然后圣殿歌手就是利未人家族弹奏着乐器，领人歌唱赞美，在那边敬拜神，因为新的王而要起来。但是亚他利亚呢，来不及，措手不及。那天安息日，可能在他身边这一些服侍的，可能都因为安息日的缘故不能上工，或是不能做什么，有可能。所以呢，就没有人可以出来制止。所以呢，他就只能够悲痛撕裂衣裳，喊着造反了，造反了。而耶和耶大看见冲来圣殿的亚他利亚，也下令说，因为摩西五经有说不能够在圣殿里面杀人，圣殿是要救人，不是要杀人，所以也吩咐人把他带出去。所以他们亚他利亚就在王宫马门，从这个图可以看到，这个是圣殿，圣殿东边朝过去东门，下面就是马门，所以被带到圣殿前面去，然后就被杀了。这整个是耶路撒冷的围墙，但这是尼希米时代的围墙，马门大概就是在东边的地方。好，我们接下来再看耶和耶大所进行的改革，再请苏清长老带我们从16节读到最后21节。耶和耶大祭司使约阿斯王和人民跟他一起立约，要做上主的子民。于是大家到巴力庙去，拆毁庙宇，打碎祭坛和偶像，又在坛前杀了巴力的祭司马坦。耶和耶大派祭司和利未人负责圣殿的工作，他们要执行大卫所指定的任务，按照摩西的法律向上主献烧化祭，并负责音乐和庆典。耶和耶大也派守卫在圣殿门口看守，不准礼仪上不洁净的人进去。耶和耶大领导所有官长、贵族、民间领袖和其余的人民，皆往从圣殿鱼贯进入王宫。他们从正门进去，王座上宝座，人民都欢喜快乐，城里也很平静，因为那时亚他利亚已经被杀了。以上。好，所以这段的经文同样记载在列王记下11章的17到20节好，所以我们就两个一起对照。好，在历代志下11章17节到20节，讲到耶和耶大，好，也是一样，好，要人民约阿斯跟人民跟上主立约好，所以是三方的约，王、百姓、上主三方的约。然后呢，大家要做上主的子民，然后王也与人民立约，所以这耶和耶大很有智慧的地方。然后接着呢，他就是做积极的，就是去拆巴力的庙，在哪里拆呢？就在耶路撒冷。可见因为亚他利亚的关系呢，这些巴力的庙不应该出现在南国犹大，甚至来到耶路撒冷，搞不好就在圣殿的前面、后面、旁边都有。好，所以呢，他马上去拆。亚他利亚一死之后，就去拆庙，拆毁庙宇，打碎祭坛偶像，也杀了巴力的祭司马坦，名字都出来。好，所以可见呢，这个6、7年当中呢，亚他利亚就是把他的妈妈，他的妈妈也把他妈妈的妈妈从这个西顿来的这个亚瑟拉和巴力女神巴力神明的这个信仰呢，带到了耶路撒冷来。接着呢，耶和耶大和官长王士卫
王宫守卫都护送王从圣殿到王宫，都清干净之后，让这个地方好能够不再有偶像崇拜，民众跟在后面。约阿斯也从护卫门进去，坐上宝座，只有7岁，而全国都欢喜快乐，城也平静。好，那亚他利亚在王宫被杀，只有7岁。好，所以今天这段经文里面，好让我们看到了几件事情，就是这个耶和耶大他是善于立约啊。为什么他这么聪明呢？不要忘记，因为他是祭司，他是利未人，而且他是要学习律法的，所以他的做一个第一件事情，跟5个官长结盟，这是他做的第一个约。然后接下来第二个事情，当王位拿到之后，他也要约阿斯王人民跟他一起立约，做上主的子民。好，所以在23章前后共立了2个约，一个就是帮助来让这个政权能够拿回来。第二个约呢，就是这个政权拿到之后呢，要能够稳固按照上帝的心意来做。而另外耶和耶大他的这个很有智慧的地方，就是在11节，好，当约阿斯要成为王的时候呢，不仅仅只有王冠，第二个就是王权条文的书，就是圣经，让7岁的约阿斯就要学习读圣经，然后高立他为王，好，让他也能够来学习上帝的话，成为一位像大卫一样合神心意的好王。好，那最后让我们看到就是这些的利未人，他们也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好，所以他们不是只会献祭，不是只会做礼拜，而是他们所学的乐器、所唱的诗歌，其实都是用在任何的场合。好像在约沙法王就是出去打仗的时候，而在约阿斯王的年代呢，就是用来让这个政变可以拿回来，也是一个政治上面的一个转化和转变。所以从今天这段经文当中，我们看见这个差一点被大卫的后裔差点都被亚他利亚消灭光但是上帝只要留一个可以被上帝所使用，而且是通过亚哈谢的妹妹约示巴再透过他的先生祭司耶和耶大，让这个国家能够继续传续上帝的话。那明天我们继续看约阿斯的故事，但读约阿斯的故事呢，就会让我们觉得相当的可惜。好，那么今天就分享到这边，我们明天再继续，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上主，我们看见耶和耶大祭司，他用上帝的话、上帝的智慧，能够在国家危急甚至差一点被篡位成功的当中，他能够有计划、有智慧来做好的安排，也能够让上帝的话语不落空，因为他心中充满对上帝的信心，也帮助我们不论在每个时期、每个年代当中，我们都能够聆听上主的话，也让上帝的话语来教导我们，让我们明白你各样所说的准则诫命，也让我们能够遵行你的旨意，更帮助我们能够像是祭司、像是利未人，我们该服侍、谦卑服侍的时候，就要谦卑服侍；当应该要勇敢站出来的时候，我们就要勇敢站出来，成为上帝所喜悦的仆人。我们这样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好，谢谢苏信长老，谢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牧师平安，拜拜。拜拜。